开春这阵子会遇到特别多这样的病人，早上刚醒，嗓子里就卡着一口黏痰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。出门吹点春风就忍不住咳嗽，痰跟着多起来。腿沉得像灌了铅，整个人迈不动步。大便粘在马桶上，冲好几次都冲不干净。去医院检查也没有什么大问题，但就是难受磨人。这些毛病说到底都是春季的痰湿在作怪。很多朋友都知道要化痰祛湿，家里常备着陈皮、茯苓，天天煮水喝，可喝来喝去痰还是没少，湿气也没去。今天我来告诉你为什么以及怎么做才真正有用。我是吉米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共享中医之美。今天我们聊一个被历代医家称为化痰第一要穴的穴位——丰隆穴，以及春季最容易被忽略的一个化痰误区。先说为什么春季痰湿特别重。中医有句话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脾负责运化水湿，脾胃健运，水液就能正常代谢，而脾一旦出问题，水湿排不出去，慢慢就变成了痰湿。堵在肺里就是嗓子里的痰，堵在脑袋里就是昏沉春困，堵在肠胃里就是腹胀大便粘马桶，堵在血管里就是血脂偏高。那春季为什么脾特别容易出问题呢？因为春季肝木当令，肝气旺就容易克住脾土，脾胃运化能力一弱，水湿就出不去，痰就生了。所以很多人天天喝陈皮茯苓水却没用，你只在清理地板，没有找到下水道堵在哪里。化痰不治脾等于白费力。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痰湿重呢？对照这几条：早上起床嗓子里总有粘痰，刷牙很容易恶心干呕，唇控严重，脑袋昏沉，天天睡不醒，大便黏腻，粘在马桶上冲不干净，舌苔厚腻，舌边有齿痕，嘴里发黏，吃点甜的油腻的，痰立马变多。还有一个最直接的自测，现在伸手按一按小腿外侧中点的位置，就是我们等会要讲的丰隆穴，一按就酸胀痛，说明这里的经络已经被痰湿堵住了，堵得越厉害越要坚持用它。丰隆穴一直被历代医家列为化痰第一要穴，原因就是丰隆是足阳明胃经的络穴，直接连通脾经，一穴通两经，既能够帮胃通降浊气，又能够帮脾运化水湿，直接掐断生痰之源。无论是嗓子里能咳出的有形之痰，还是堵在脏腑经络血管里的无形之痰，都能够用它来调理。那丰隆穴怎么找呢？坐下来，从外踝尖往上量，大约小腿的中点位置，筋骨前缘往外2横指的凹陷处就是丰隆穴。按下去有明显酸胀感的，恭喜你找对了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多说一句，痰多的原因不只是痰湿滞，气虚滞的人脾肺不足也会生痰，但这种痰是白稀痰，需要的是补气健脾；而阳虚滞的人温虚不足，寒痰白稀需要的是温阳化痰。痰湿滞和寒痰的调理方向完全不同，用错了不但没效果，还可能越调越差。所以在用丰隆穴之前，最好先搞清楚自己是哪个体质。我做了一个中医体质测评的工具，叫做实体。你回答29个问题，系统会根据你的体质、年龄、性别，还有你所在城市的今天的节气和温湿度，告诉你今天该吃什么，该按哪个穴位，喝什么茶，听什么音乐，睡前怎么调理。这是你今天的专属的行动指令，它不是通用的建议。网址就在这里，大家赶快去测评一下吧。确认自己是痰湿重以后，来说怎么用丰隆穴。第一种方法，基础揉按法，所有人都能用。最佳时间是早上7到9点，辰时胃经当令，气血最旺，这个时候按揉丰隆穴，效果事半功倍。我们用大拇指指腹按住穴位，稍微用力，按到有酸麻胀痛的感觉，然后顺时针按揉，每侧3到5分钟，两侧都要按，每天1到2次就可以。第一次按可能会比较酸痛，说明痰湿堵得很厉害，更要坚持。按上几天，酸痛感减轻了，就说明痰湿在慢慢的散开了。第二种方法就是艾灸法，它比较适合怕冷、寒痰重的朋友，平时手脚凉、痰白稀、腿容易肿的朋友，艾灸丰隆穴效果更好。我们用艾条距离皮肤2到3厘米，温和艾灸，每侧10到15分钟，一周灸3到4次，既化痰湿又温脾胃。第三种就是拍打疏通法，我们随时都能做。
坐着看电视、聊天的时候，握空拳轻拍丰隆穴位置，每侧100到200下，最省事儿，随手就能做。另外丰隆穴配上不同的穴位，针对不同症状效果更好。在这里我给大家整理了4种常见的配伍。第一，晨起痰多、嗓子堵，我们用丰隆穴加天突穴。天突穴在喉咙正中间，锁骨上窝的正中央，用指腹轻轻地往下按，不要太用力，每次1到2分钟。丰隆穴化痰根，天突穴通喉咙，配合用，嗓子里的粘痰3到5天就会明显减少。顺带一个小妙招，每天早上用淡盐水漱口3分钟，帮助减轻嗓子里的粘痰和异味。第二个，我们用丰隆穴加足三里，它专门对付春困严重、脑袋昏沉。足三里在膝盖下3寸，胫骨外1横指处，它是一个健脾养胃的大穴。按完丰隆穴，在两侧足三里各3分钟，化痰湿的同时补脾胃，脾胃运化好了，痰湿没了，脑袋自然清醒，春困也消了。然后我们再加上茶饮的搭配，荷叶、山楂、陈皮饮。我们用荷叶1小片，山楂3片，陈皮1小片，煮水喝，不加糖。荷叶生清降浊，山楂消食导滞，断痰源，陈皮理气化湿，这3味配合丰隆穴，化痰祛湿效果更稳。然后针对大便黏腻、肚子胀、舌苔厚腻，我们可以用丰隆穴加中脘穴搭配来使用。中脘穴在肚脐往上4寸，肚子正中间。按完丰隆穴，用手掌顺时针揉中脘穴5分钟，再按揉3分钟。一个通脾胃化痰湿，一个调肠胃消腹胀，坚持下来，大便不黏了，肚子不胀了，舌苔也就干净了。这种情况的朋友，春季一定要少吃甜的、油腻的、生冷的，不然脾胃运化不动，痰湿只会越来越重。然后针对春季的咳嗽、老慢支的复发，丰隆加列缺也是一个绝配。列缺穴在手腕内侧，大拇指根往下，手腕横纹上1.5寸的凹陷处，两手虎口交叉，食指尖碰到的地方就是。按完丰隆穴，按揉列缺穴2到3分钟。丰隆穴化痰根，列缺穴治咳嗽，特别适合春季一吹冷风就咳嗽、老慢支复发的朋友们。春季是化痰的最好时机，肝木当令，阳气生发，身体自带排走的动力。这时候用好丰隆穴，把陈年老痰从根上化开，肺干净了，不咳嗽了，人也轻松了。记住一句话，化痰不治脾等于白费力。丰隆穴就是那个帮你找到下水道源头的工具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，也转发给身边早上起床嗓子有痰、春天特别容易犯困、大便容易粘马桶的朋友。想知道自己是痰湿质还是其他体质，调理方向是不是对的，赶快去我的网站测一测。我是吉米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在一起共享中医之美。